大家好，欢迎来到漫谈十字军东征第九集。第一次十字军东征结束以后，过了大约有40多年吧。那么到了公元1145年，应耶路撒冷王国的请求和教宗的呼召呢，在欧洲大规模的十字军东征再一次兴起。那么在历史上，这一次十字军东征就被称为第二次十字军东征。它的开始时间呢，是从公元1145年一直持续到公元1149年。那么这一次十字军东征的主要领导者呢是两个人，一个是法国的卡佩王朝的路易七世，那么另一个呢就是德意志的霍芬斯多芬王朝的康拉德三世。那么这里我们所提到的法国的卡佩王朝呢，它是由这个卡佩家族的于格卡佩所创立的一个王朝。这个王朝它上面是承接了西法兰克王国的加洛林王朝，那么下面呢接续它的就是法国的另一个王朝，叫瓦罗瓦王朝。这个卡佩王朝呢，它是法兰西王国的第一任王朝。他在法国统治的时间有300多年的历史，也就是说在卡佩王朝他所统治法国的这段时间呢，正好是涵盖了十字军东征的整个200年的时间。那么在卡佩王朝统治法国的这300多年的时间里呢，他经历了这个中世纪的农业的这个革命、贸易的兴起、庄园制度以及骑士制度的建立和广泛的普及。而这所有的这些制度的变革和这个革新呢，在整个的十字军东征期间以及在地中海东岸所创立的这些十字军国家呢，都有非常明显的体现。那么这些制度啊以及这些革新呢，也为现代的这个法兰西民族和法兰西国家的建立和兴起呢，奠定了坚实的基础。那么这个就是卡佩王朝。那么我们所提到的另一个王朝就是德意志的霍亨斯多芬王朝。那么霍亨斯多芬王朝也被称为施瓦本王朝，或者称为施瓦本家族。那么这个我们知道，在当时的德国它并不是一个统一的国家，它是有很多的像什么公国呀、伯国呀、什么巴伐利亚公国等等这些很多的这种小国共同组成的。那么他的皇帝呢是由这个推举产生的，是在一些具有被选为皇帝资格的一些古老的一些家族呢，从他们中间选举产生。而这个施瓦本家族呢就具有这个被选为皇帝的这种资格，而这种资格呢在德国当时被称为选帝侯。那么这个施瓦本家族我们在后面的十字军东征中也会提到来自于这个家族的其他的一些成员。你比如说这个非常著名的这叫腓特烈一世，他的外号也被称为这个红胡子，意大利语呢叫巴巴罗萨，还有这个腓特烈二世。那么在这个施瓦本家族在腓特烈一世和二世的时候呢，他们在欧洲的这个权势达到了巅峰。那么在第二次十字军东征，这个施瓦本家族的这个领导人他叫康拉德三世，那么他当时已经拥有了这个罗马人国王这么一个头衔。那么再到后来到了腓特烈一世二世他们达到鼎盛时期呢，他们这个家族就拥有了这个一系列的这个国王的这个头衔和这个王冠。你比如说他是这个施瓦本公爵，同时他又是这个罗马人的国王，同时也是神圣罗马帝国的皇帝，还有这个南意大利的西西里王国的国王，甚至他们还拥有耶路撒冷王国的国王这么一个头衔。也就是说这个家族他拥有一堆的这种国王的头衔。那么我们上一集也介绍过，在第一次十字军东征结束以后呢，就在地中海东岸从北到南建立了4个十字军国家。他们就依次是这个爱达萨伯国、安提阿公国、还有蒂利伯里伯国、还有这个耶路撒冷王国。那么这个爱德萨伯国他的君主呢，他就是这个耶路撒冷王国的国王格弗雷他的弟弟，他叫鲍德文。而这个安提阿公国他的君主呢就是由南意大利的那个贵族叫伯西蒙德。
而这个迪利伯里伯国的这个君主呢，他是这个法国南部那个著名的那个一次东征的贵族，叫雷蒙德，他的儿子，他叫伯特兰。那么耶路撒冷王国的这个国王呢，他就是这个神圣罗马帝国的那个贵族格弗雷，这个著名的这个第一次十字军东征的这个英雄。那么格弗雷被推举为耶路撒冷国王是在1099年的7月份，那么仅仅过了一年，也就是到了1100年的7月份，这个格弗雷他就病逝了。那么格弗雷病逝以后呢，耶路撒冷国王的王位就由他的弟弟，就是爱德萨伯国的那个君主鲍德温所继承。他呢在这个耶路撒冷王国的历史上又被称为鲍德温一世。那么他的爱德萨伯国的这个位置呢，就由他的表兄弟另一个鲍德温所继承。那么当这四个十字军国家在地中海东岸建立起来以后呢，陆陆续续的欧洲的这些拉丁基督徒呢，就开始向这个这四个十字军国家开始移民，并且设立了很多的这个移民点、定居点。那么在欧洲呢，他们又被称为这个叫海外之地，英语叫 overseas。 那么这些移民的到来呢，他们就把欧洲的这个封建制度，还有生活习惯，拉丁基督教的各种信仰、宗教仪式等，就带到了当地，对当地的这个居民啊，还有东方的基督徒呢，都产生了非常深远的影响。那么同时呢，这个当地的生活习俗呀、文化呀、气候啊等等，也对这些欧洲来的移民也产生了非常重大的影响。所以说这个影响是双方面的。那么根据这个时候已经成为耶路撒冷王国的鲍德温一世的宫廷牧师的另一位编年史作者，他叫沙特尔的夫切尔，那么他在他的著述中呢，他就描述到，他说我们曾经是西方人，但是我们今天呢是东方人。我们原来说我们自己是罗马人、法国人、英国人，而今天呢，我们则说我们是加利利人，或者是黎巴嫩人。他说我们对我们原来出生的那个地方呢，已经不再熟悉，慢慢的开始变得陌生。那个地方对我们来说是外国。他说这些移民绝大多数受到当地的文化、习俗、饮食等等各种条件的影响，甚至娶当地的女子为妻，比如说娶这个亚美尼亚人、叙利亚人，或者是娶这个甚至是萨拉森人。但是呢，这些女子呢必须事先接受了基督教的洗礼，也就是说她们必须已经是基督徒。那么这些影响呢，对于这些移民来说呢，它不是暂时的，它却是永恒的。所以说当这个第二次十字军东征的那些十字军战士，当他们到了这些十字军国家之后呢，他们非常惊讶地发现，他说你与其说这些欧洲移民啊，他们是这个拉丁基督徒啊，还不如说他们更像萨拉森人。那么萨拉森人就是欧洲人对于这个阿拉伯帝国这种东方人的一种称谓，就是指东方人。那么当这些十字军国家在这个地中海东岸建立起来之后呢，这些十字军呢就把欧洲的那个封建的分封制度呢，就整个的就给拿到这个国家来，把它称为这个国家的个制度。因为他们认为啊，这个欧洲的这个封建分封制度呢，是被上帝所祝福的最完美的一个制度，它可以非常连续的把这个责任和义务一代一代非常稳定的这个传递下去。比如说这个耶路撒冷王国的这个国王，他除了拥有自己直属的这个领地之外呢，他把所有其他的领地就分成了大小不同的这个像什么公国呀、伯国呀等等这些小的国家。而这些小的国家的这个领主呢，他在平时他对这个国王要纳税，具有纳税的义务，那么在战时呢，他需要按规定向国王提供规定数量的骑士和战士来参与国王的对外征战。而这些分封的领主呢，他们也同样在自己的领地内呢保留一块自己的直属领地，而把其他的那些土地呢又再次分成更小的这个国家，分给更小的这个领主。而这些更小的领主呢，像这个领主呢，他同样平时具有纳税的义务，战时呢要按规定提供一定数量的这个骑士和这个士兵参与作战。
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它的这种制度啊，它是从欧洲整个的移植过来的，而同时呢，就是说所有的这些大大小小的领主啊，他必须是这个拉丁基督徒，而这个当地的人，你比如说像这个穆斯林啊，或者说像这个犹太人啊，甚至是这个东方的基督徒啊，他们都没有资格做这个封建的领主。那么除此之外呢，在这个比如说耶路撒冷王国，除了这个国王之外，另一个非常具有非常高权力的一个人物呢，就是这个耶路撒冷的大主教。那么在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最高法院，那么根据当时的规定，这个最高法院它甚至拥有这个决定国王的这个继承人的这种权利。同时当这个国王与他们的封建领主啊，他下面的这些领主如果发生了争执和冲突呢，由法院来裁决。也就是说我们从这个他的这种制度里，我们可以很清晰的看到，就是说实际上也不光这个封建制度，我们可以上溯到这个古罗马甚至是古希腊，就是说在他们就是说在欧洲国家的这些制度中呢，它有非常明显的这种分权和制衡这么一种这种理念和模式在这个政权里边存在。那么相比于我们中国的这个传统的制度，比如说我们中国的这种皇帝制度几千年遗传下来呢，我们会发现中国的这种皇权呀，经过几千年下来，它不但没有这个分权和制衡的概念在里面，相反这个皇权却越来越居中，越来越绝对。那么这是欧洲的这个制度和这个东方，就是我们中国的制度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不同的地方。那么当这四个十字军国家建立起来之后呢，他们就面临了一个非常主要的问题，就是说在这些国家之内呢，他的这个拉丁基督徒的这个人口所占的比例太小。那么这四个国家呢，就通过各种方式努力的向欧洲啊鼓励人们去移民到这十字军国家。可是这种鼓励和这种政策它的收效并不大，他们始终是这个人口问题一直是他们最大最核心的一个问题。有一个统计啊，在这个公元1180年，也就是说这四个十字军国家创立了80多年之后呢，当地的这个拉丁基督徒的人口所占的比例啊，还不到就是说当地总人口的35%。也就是说当地的总人口绝大部分它都是就是当地的原来那些居民，比如说像这些像这个穆斯林啊、犹太人啊、还有这个叙利亚人啊等等这些当地的这些人口，它是占人口的绝大部分。那么这就产生了一个问题，那么一旦这个战争爆发，这些人口对这个十字军国家它的忠诚度是不够的。而另一个相当重要的问题，就是因为它的拉丁裔基督徒的人口非常少，那么这些十字军国家仿照欧洲所建立起来的那种军队组建模式，比如说这个骑士战士呢，他就得不到充分的和这个必要时间的训练，比如说他的训练啊和这个装备啊严重不足。比如说他仿照欧洲所创立的这支军队呢，和欧洲的那些军队相比，各个方面它会有很大的差别，它质量上会有很大的差别。而另一方面，我们知道在这个第一次十字军东征期间，这个穆斯林国家对这个十字军的这个征战是屡战屡败。那么战争过后呢，就是说这些穆斯林国家他通过这个认真的分析战争的过程，他们意识到他们和欧洲的这些军队啊、骑士啊相比，他们的训练啊、装备各方面都有很大的差距，于是他们就开始不断的来仿效、来学习、来提高自己这个军队的各方面的素质。那么此消彼长的结果呢，实际上就是使这四个十字军国家他的这个在与这个穆斯林国家交战的时候呢，他的这个作战效能方面原来他的优势慢慢就不复存在了。那么为了解决这一个问题呢，这些十字军国家他就不得不采取的一个办法，就是花大量的钱去招募这个雇佣军。你比如说他这个花钱去雇佣那个善于骑射的那个塞尔柱土耳其人和这个希腊人来做他的弓骑兵，同时雇佣这个亚美尼亚人和这个叙利亚人来做步兵，甚至在这个
这种雇佣军多的时候能够达到这个20,000到30,000多人这么一个规模，也就是说他的雇佣军的规模是相当大的。那么这是他们解决他们这种军事方面的缺憾的一个方法。那么为了弥补这种军事实力方面的缺陷呢，很多的这个军事修会呢就被陆陆续续的创建起来，这些军事修会在历史上又被称为骑士团。那么在这些骑士团当中最出名的是三大骑士团，他们分别是在这个第一次十字军东征之后所创立的这个圣殿骑士团。圣殿骑士团它的全称又被称为基督所罗门圣殿贫苦骑士团。那么这个骑士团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画面就是说，两个骑士他们共同骑一匹马，然后持着盾牌，拿着长矛，也就是说当时他们的条件非常艰苦，马匹不多。那么这个骑士团它的一个军事徽章的标志呢，就是在白色背景下一个红色的十字。那么另一个骑士团就是也是在第一次东征之后所创立的，叫医院骑士团。那么医院骑士团呢，它也叫罗德岛骑士团，或者称为圣诺马骑士团。那么它的全称呢就叫耶路撒冷圣诺马医院骑士团。那么这个骑士团它的标记呢，就是说它的这个徽记最早是在一个黑色的背景下一个白色的八角十字，那么后来呢有一定的变化，就是说这个黑色的背景换成了红色背景，红色背景下的一个白色的八角十字。那么第三个著名的这个骑士团呢，就是在第三次十字军东征之后所创立的条顿骑士团，又被称为德意志骑士团。那么这个骑士团它的全称就被称为耶路撒冷德意志兄弟圣母骑士团。那么这个骑士团它的骑士呢主要是来自于日耳曼民族的这些日耳曼骑士。那么他被教廷允许是用和这个圣殿骑士团同样的徽记，就是说白底儿一个十字，只不过这个十字他把它由红色改成了黑色。而最终呢这个黑色十字的这种骑士团标记啊，就这个条顿骑士团标记就演化成了德意志国家的那个黑色的十字的那个标记。那么这些骑士团呢，他们在这四个十字军国家拥有很多的这个领地和这个封地。那么这些骑士团他们一方面去欧洲大量的这个招募非常优秀的这些骑士和战士，然后派到这些十字军国家。那么这些骑士团呢，在这四个十字军国家很多的这个战略要地要冲和非常险要的位置呢，又建立起了非常多的这个星罗棋布的这个城堡和这个军事要塞。那么同时在这些城堡和军事要塞之内呢，储存了大量的这个粮草马匹，然后派十字军骑士和战士驻守。那么这每一个这个城堡和要塞呢，它都可以控制周围相当大一片的这个领土。那么一旦战争爆发了，这些城堡和要塞就可以向国王和领主提供这个十字军骑士和战士随同国王领主出征。那么如果野战不利呢，这些骑士和战士又马上可以退守这些要塞和城堡，因为这些要塞和城堡都处在非常险峻的这个地理位置，而且异常的坚固，易守难攻。所以说这些城堡和要塞它不光非常极大的充实了这四个十字军国家它的军事实力，另一方面呢，它也为这四个十字军国家构筑起了非常坚固的这种战略防御体系。我们向大家展示的这个地图上呢，我就摘列了一些就是十字军在当时所建立的部分城堡和要塞的一些地图，画在这个地图上，增加了一些点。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些要塞和城堡在整个这十字军国家里星罗棋布，搭建起了一套完整的这种防守体系。那么除了他们所采取的以上这些方式之外呢，我们在上一集也介绍过，当第一次十字军东征结束之后，大批的这个十字军战士和士兵呢就返回了欧洲，在这四个国家所留下的军队数量非常少。比如说像这个耶路撒冷王国，它当时只有300多名骑士和2000名左右的步兵，而这一点点这个军事实力一旦要爆发了战争，它是根本不够用的。
也就是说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耶路撒冷王国呢，他就向欧洲又发出了这个援助的请求。那么当时的这个罗马教皇呢，就号召欧洲当时已经从这个圣地返回的那些十字军和那些还没有来得及启程战争就结束的人呢，让他们重新出征去支援这四个新建立的这些十字军国家。于是呢，就在第一次十字军东征结束之后和第二次十字军东征兴起之前呢，又陆陆续续的发生了这个一些十字军的远征，但是这些规模相对就要小一些。比如说1101年一次这个十字军远征中呢，就是说这些远征的部队就分别由这个不同的，比如说像米兰的主教呀，或者一些地方的领主啊，他们所统帅，然后陆陆续续的就通过这个陆路，通过拜占庭帝国就前往这些十字军国家，然后他们又再次面对了这个塞柱土耳其的这个军队，与他们就爆发了这个几次战争。但是在这几次战争中呢，一方面这个十字军人数军队人数比较少，再一方面他也不如第一次十字军东征准备的那么充分，所以说这几场战争都是以这个塞柱土耳其军队的胜利而告结束的。那么这些战败的十字军远征的部队呢，蒙受了这个巨大的损失。但是这个比较幸运的一点就是说，这些幸存者呢，他们最终是到达了这四个十字军国家，并且充实了这四个十字军国家的军事实力。那么这一些十字军远征与塞尔柱土耳其军队的作战失利呢，就产生了两个比较大的影响。第一个就是说，这个穆斯林军队在这个第一次十字军东征以后所产生的那种畏惧十字军这种畏战的心理呢，这一次就得到了极大的这种缓解，同时他们意识到十字军并非不可战胜的。那么产生的第二个结果呢，就是说从这个陆路经过这个拜占庭帝国去这个十字军国家，这种方式已经变得不是很安全了。那么我们大家以后也可以看到，那么再往后随着时间的推移呢，不管是这个军事援助也好，或者说去圣地的朝圣也好，还有后来兴起的这个十字军也好，他们越来越多的就采取走海路，通过地中海，通过意大利、法国甚至英国走海路到这些十字军国家。而这个时候在意大利半岛上所兴起的一些这个进行海上贸易的一些城邦国家，你比如说像这个威尼斯啊、热那亚啊等等这些国家，因为他们从事海上贸易，他们实力非常强，他们拥有非常强实力的这个海上运输能力，同时也拥有很强的这种舰队，所以说他们具有很强的这种海面优势。那么这些城邦国家呢，他就承担起了支援这个地中海东岸的这十字军国家的这种重任。当然他们在这个支援十字军国家的同时呢，也获得了丰厚的这个商业回报。那么在欧洲这些拉丁基督教国家的大力支援之下呢，那么地中海东岸的这四个十字军国家，他们就牢牢地掌控了从今天的叙利亚、黎巴嫩到巴勒斯坦直到以色列，除了亚士基伦港口之外所有的港口被这些十字军国家所牢牢地掌控起来。那么这一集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也欢迎您点赞、订阅和传播本频道，谢谢。